媳妇快过生日了，除了要给她准备了一份精致的礼物外，我还想送给她一个电子版的小惊喜。在网上了解到文心快马思路，看起来操作很简单的样子，就想试一试。可是我是一个连拍饭和蟒蛇都分不清的钢铁直男，好在发现了文心快马 Baidocomaton 这个代码外挂，居然真让我导不出了一个能动的生日贺卡。以下是经验总结，手把手教你如何用 AI 工具把直男的浪漫值强行拉到及格线。我想创建一个精美的生日卡片程序，包含以下特点：粉色背景的主题设计，红色楷体的祝福语，跳动的爱心动画效果，隐藏的惊喜祝福按钮。文心快马 Baidocomaton 很快就读懂了我的需求，迅速生成了代码，只需要全选复制运行就行了。最终会呈现什么效果呢？本来想给媳妇一个惊喜，结果我自己先惊喜到了，非常好玩。一个全屏闪烁的窗口，粉色背景，红色大字，亲爱的媳妇，生日快乐，满天飘爱心，背景音乐循环播放。虽然技术含量约等于0，但媳妇大概率会笑骂一句傻不傻啊你。而这就是直男浪漫的终极胜利。如果媳妇问你是不是又看了什么奇怪攻略，可以回答不，这是我对你的爱驱动我学会了编程。我的程序员同事看到我的这个成果，笑着跟我讲，说我已经编程入门了，要我再接再厉。不得不说，文心快马 Solo 功能确实可以，能帮我们轻松实现包括游戏开发、网页设计在内的多个项目，就像一位全能的编程助手，让复杂的技术实现变得触手可及，让我这个新手也能像老手一样游刃有余，轻松把脑海中的创意变为现实。